夫人，雍大人来了。哦，让他进来吧。是。你下去吧。是。雍瑞拜见夫人。雍瑞，你来得正好，快过来吧。雍瑞，今年呀，我这梨子结得特别的好，一咬一口甜水儿，就是不耐放。我这正想着挑点大的给你送过去呢，你就来了。夫人，前一阵子大王大婚，宫里的事情实在是太多，我惦记着你，却又抽不出身来。你若是再不来呀，我真的要恼你了。所以，夫人才要送礼给我。即便送梨，那也离不了。哎，洗洗再吃啊。雍瑞，有负夫人。有你一日，我便高兴。你何苦要说这些呀？那新王后，仿佛很得大王的欢心。啊，新王后端庄温婉。不过，我倒更看好她那个妹妹芈月。芈月，想起来了，大王大婚我见过她，那是个口齿伶俐的丫头。确实。魏夫人特地把我叫回来，定是有话要说。魏妹妹向来都是最聪明的，今后何去何从，还请妹妹帮姐姐拿个主意。姐姐这是做什么？你明明已处于不败之地，何须我来拿主意？妹妹不必多礼。妹妹，你此话怎讲？我说姐姐舍本逐末，跟那些黄毛丫头置什么嫌弃？她能盖过您的，无非就是名分。您若是能在名分上争回来，这后宫您说一句，强过她说100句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姐姐若能尽早将公子华立为太子，这后宫您还用争什么？不错，大王一向宠爱华儿。我若是姐姐，这时候就多听多看，静观其变才是最好的选择。可是大王明察秋毫，姐姐久掌公务，平平安安，从无差错。而新王后初入宫中，若有什么差池，大王以后会更看重谁？可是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。大王要的是后宫风平浪静，谁扰了大王清静，大王就会嫌弃谁。姐姐真要对付他们，倒不如让他们以为姐姐甘心服输。老虎也有打瞌睡的时候。魏良人不愧是出身魏国，当真是有鬼谷子之才，得纵横心术啊！我这也是班门弄斧，大主意还要姐姐自己拿。夫人，彩绿，有话直说。夫人从来都对后宫的纠纷躲避三舍，今日为何要给魏夫人出主意？我们的母国在诸国当中最弱小，不仅要依附魏国，还要看其他强国的脸色行事。我在宫中同出一辙，既不能得罪魏夫人，还要看其他嫔妃的脸色。母国国君盼我能在大王面前说上话，父亲母亲盼我能在后宫左右风远，真是难呐。可给魏夫人出主意，就会得罪了新王后啊。魏夫人向我讨主意，我怎能不敷衍她？新王后是不是得罪得起，还要看。再说，我给魏夫人出的主意也算不上任何主意，不是吗？是。
老婆子，哎，公子今日如何呀？好多了，喝了碗粥也能起来走动了。哦，多给咱弄点蜂蜜水，那东西养人。哎，啊。公子，你身体还未痊愈，应当躺着，喝碗蜂蜜水吧。老伯，我在你这里已经住了多日了，请你告知我的伤到底怎么样？公子命大，虽然受了伤，但不致命。那我是如何伤的？在秦国的时候，我在河边遇到了你，你一身是血，身上有伤。后来啊，我把你背回了家，替你疗伤。我们养蜂人居无定所，我就带你到了这儿。那这是哪？这是魏国呀。魏国。哎，这兵荒马乱的，幸亏那日啊你遇上了我，不然你早被野狼撕巴着吃了。老伯说在秦国救了我，那我应该是秦人。那我是谁呢？我姓谁名谁？夫人，这是夫人的父母亲让小人转交给夫人的信和礼物。小人送信已回，呈交通关符节。父亲母亲的身体可好？母国国君有何吩咐？两位贵人一切都好，只是念着夫人。如今列国多事，国君望夫人能够为母国多多周旋出力。我知道了。夫人，芈月来了。你们先下去吧。小人告退。魏良人，芈月，这是王后精心挑选了一些楚国上等的绸缎，给姐姐送来做衣裳，也是想让姐妹们给宫中添些颜色。王后真是有心了。芈月，快坐。方才离去的可是魏良人的家乡人。母国来了信使，带来了父母亲的信。芈月，芈月，你怎么了？魏良人，这是什么？不认得这个？秦国城池关隘把守极严，如果有车船经过关隘，没有这种铜符节都需要经过检验。若是有货物携带，还要纳征。后宫嫔妃来自各国，自然与母国有礼物往来，所以大王特赐我们每人一枚铜符节，以便出入关卡。这么说，后宫嫔妃手中每个人都有这铜符节了？低阶的嫔妃和应妾是没有的，原来只有魏夫人、唐夫人、国美人还有我的手中有。去年大王分别给了魏少使和樊少使各一枚，如今王后手中应该也有一枚。有什么区别吗？芈月为何对此如此关心？我曾在义渠见过这符节。魏良人可愿教我，如何才能分辨出每个人手中铜符节之区别？把符节给我。你不给我，我如何教你啊？芈月，看清楚了吗？这个位置是一个魏字，是国名。芈月，可记得你当初看到的铜符节这个位置上是一个什么字？
记不清了。芈月呀，这种事情你还是不要纠缠进去的好。为什么？这宫里是是非非，稍有不慎，就会给自己和身边的人招来祸患。所以，在这宫里久了，有许多事不能说，也不能做，装聋作哑，才能明哲保身。我明白魏良人的意思，我一向做事恩怨分明，绝不会牵连他人。看来，你还是不明白我的意思。